而这时沙云已经落到了洞顶10余丈处，韩立无奈之下，只能一点身前的蓝光盾，此盾化为一片蓝色光幕，迎头兜向了空中。沙云与蓝光方向一接触，青沙灵光大放，前端的沙粒同时狂胀巨大起来，磨盘般大小的巨大沙粒源源不断地直坠而下，狠狠砸在了光幕之上。轰隆隆的巨响接连不断，蓝光盾虽然神妙，但怎能接得住如此多巨力撞击？眨眼间光幕一阵乱晃，蓝光暗淡无比。不仅如此，部分沙云突然一分为二，化为2条沙蛟，灵活异常地绕过光幕，从两侧向韩立扑来。韩立不及多想的一张嘴，一口小鼎喷出了口中，手指往顶上一弹，一层蓝色冰焰在小鼎表面浮现而出，正是他修炼过了第1层通宝诀的虚天鼎。虽然只能借助此鼎极小部分的威能，但现在到了这种地步，韩立自然也顾不上其他，伸手往顶盖上一拂，一片蓝霞从顶上飞卷而出，瞬间将全身包裹得严严实实。韩立两手在左右一分，对准2只沙蛟10指连弹，10余道青色剑气纵横交叉，狠狠击在沙蛟之上。噗噗之声接连响起，沙蛟头部只被射出了10余个拇指粗细的洞口，毫无效果。韩立心中一紧，身形一动，想避开此击，但是身上沉重如山，动作迟缓无比，根本无法快速行动。结果2只沙蛟一下扑到了身前，砰砰2声闷响后，重新化为了沙云，将韩立带霞光都包裹了其中，化为一只巨大沙茧，风雨不透。空中的银袍女子见到韩立拿出一个和其手中圣鼎模样相似的小鼎时，先是吃了一惊，但是随后见到韩立轻易被灵沙困住，纱巾下的绝色玉容又露出了一丝轻笑。圣鼎中灵沙威力有多大，他可一清二楚，只要被此沙困住，就是几位大仙师都无法一时半刻脱身。现在对方的生死可就在他的一念之间。轰的一声巨响，蓝光盾所化光幕也被击碎溃散开来，其余沙云同样落下，照在了韩立身上，沙茧立刻又大了一圈。这一下此女更是心中大安，身形一动，脚踩巨鼎轻飘飘坠下，但只余下了10余丈，下方就异变突起，原本应该凝结如铁的沙茧突然间有无数道蓝芒从表面透出，接着位在此女未催动法诀之下，沙粒就呼哧一下自行滚落崩溃，重新化为了松散状态的沙云，轻轻地漂浮在空中不动。而在沙云的中心处，一团蓝霞夺目闪烁，韩立手托小鼎站在其中，抬手凝望此女。银袍女子的身形戛然而止，明眸中满是难以置信的神色，脸色也一下变得难堪之极。一声冷哼从韩立口中传出，他单手一拍虚天鼎顶盖，一圈圈的波纹蓝光清晰之极地浮现在四周，随之四下的扩散而去。蓝纹所过之处，轻纱蓦然消失不见，仿佛被吞噬掉一般。女子目睹此景，心中大骇，急忙2手掐诀，就要再次催动这些灵纱攻向韩立，但是他们静静地待在原地，丝毫反应都没有，竟一下和此女失去了神识上的联系。银袍女子顿时情急了起来，猛然玉足一点脚下巨鼎，巨鼎滴溜溜的一阵旋转后，喷出了一股更加耀目的青光，直接向着韩立头顶照去。韩立两眼一眯，通宝诀第1层功法运转流动，将小鼎一举过顶，一声龙吟之声传出，鼎盖一下化为了蓝芒，一飞冲天。接着鼎中5色灵光万道，天蓝圣女发出的青光如同万川归海一般，化为一束青霞，一闪即逝，被收入了鼎中。银袍女子大吃一惊，韩立也是怔了一怔。就在这时，天蓝圣女足下巨鼎也发出了怪异的嗡鸣，接着在青光中忽然化作一道青红，朝着下方击射而去。银袍女子花容失色，
急忙双手掐诀，想要召回巨鼎，但是法诀失灵，青光根本不加理会，直接投入了下方的小鼎中，不见了踪影。天蓝圣女心中惊怒交加，可事情并未结束。韩立手中虚天鼎忽然自行脱手飞出，滴溜溜一转，鼎口自行对准了一旁的白雾，隐隐有霞光闪动。白雾中顿时传来一声惊惧兽吼，一道黑影从雾气中激射而出，往高空遁走。那正是牛首交身的天蓝圣兽，但是一匹绚丽蓝霞从鼎中喷出，以让人难以置信的速度追上了天蓝兽，瞬间将其席卷其中。天蓝兽口中拼命狂吼挣扎，但蓝霞似乎正好是其克星，根本毫无效果，反而是一个盘旋，霞光中的此兽体型急剧缩小，被直接带入了鼎中。鼎盖一个盘旋后从空中落回，重新盖上鼎口，将天蓝兽就此关在了鼎中。这些异变发生的极快，全都是一眨眼功夫而已。银袍女子玉容唰的一下苍白无比，她实在难以接受，明明自己大占上风，怎么一转眼的功夫就跌入了深渊？不但对方破困而出，而且连圣鼎和圣兽分身竟同时被收了去。不过此女也并非一般之人，目中冷光一转之下，顿时落在了韩立手中的虚天鼎上。她很清楚，造成这一切巨变的缘由就在这和圣鼎差不多的东西。而圣鼎失控来看，此鼎和圣鼎大有渊源，否则不会出现这种惊人的转变，此鼎一定要夺下来。此女刹那间心中下了决心，韩立自然惊喜交加，但见此女目中寒光闪动，又怎会不知对方打什么主意？当即一声大笑，背后银翅轻轻一扇，人就如同一道银狐出现在了数十丈外的地方，毫不迟疑冲巨剑招了招手，接着十指幻影般晃动，结出了一连串古怪的手印，周身青光闪动，一股惊人灵气从身上冒出，一张口数团精血喷出后迎风而散，化为丝丝血雾，灵光瞬间变成了青红的妖异之色，同时裸露出来的双手脸孔开始异常嫣红起来，转瞬间鲜红似血，吓人之极。而在血雾中，韩立身影若有若无地模糊起来。不好！一见韩立如此举动，银袍女子当即想起了什么，心中大急，一声斥喝，双手齐扬，两捧银光射出，化为了密密麻麻无数银丝，铺天盖地向韩立席卷而来。方圆数十丈的范围，一时间全部银光闪闪，好不惊人。但韩立一等巨剑飞射而回，身影就在血雾中晃了几晃，一道血影激射而出，蓦然在空中消失不见。下一刻，天边处仿佛有血光闪动而下，韩立就此踪迹全无。天蓝圣女心中一沉，急忙将神识放出，但刚刚找到百里之外的目标，韩立再一次血影遁后，就逃出了其神识的极限。此女面色铁青，悬浮在空中一动不动起来。与此同时，在千里之外的另一处地方，清秀青年身体盘旋，飞舞着9只嗡嗡作响的碧绿飞轮，望着地面上一望无际的草原，脸上露出了一丝古怪之色。木遁术吗？能被击伤到这种地步，还可以借助草木之力潜藏遁走，内线魔气威力不小。刚才拼死反噬还真是有些棘手，不过就连夺舍之力也没有了吧？区区一个元婴，受伤如此之重，这一会儿的功夫，元婴之体应该消散了吧？倒是从刚才开始，那有一种不好的感觉，难道其他人出了什么事情？青年目光闪动，喃喃低语，抬手向反方向瞅了一眼，略有踟蹰，蓦然9轮合一，化为一道碧虹朝回飞遁而去。而在某一片不起眼的低矮灌木丛中，一面乌黑发亮的小帆插在地上，帆面闪动着黑光，一个半尺大孔若隐若现，一个寸许大小的黑绿元婴昏迷不醒地躺在其中，身上黑气滚滚，正静静地吸收着帆中暗藏的精纯魔气，自行疗伤着。另外一个方向，
紫发美妇花了一番手脚，用一只玉质古堡困住了数千噬金虫，在挡下了让他吓了一跳的雷珠后，就轻易一剑洞穿了对面青年的身体。但结果对方身上光芒一闪，忽然化为了一个妩媚女子，白光闪动，身体化为了点点光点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美妇不禁怔在了原地。数个时辰后，清秀青年、紫发美妇还有天蓝圣女再次聚集到了一起，将各自情形互相讲述一番，全都面面相觑了起来。这么说，我们这次非但没有从对方手中得到噬金虫的培育之法，反而丢掉了圣鼎和圣兽。圣鼎也就算了，族内还另有一只备用的，还可以召唤圣兽的，但是圣兽分身被那人收去了，这个恐怕会招惹上界圣兽的震怒，一定要夺回来才行。这一次是我太大意了，没想到此人竟然有办法克制圣鼎，才导致此事发生的。那就由我去一趟大晋，将圣兽分身救回吧。而且对方那只小鼎如此古怪，竟能控制我们的圣鼎，这可是一件非同小可的事情。我怀疑此物正是圣鼎所仿制那件通灵之宝正体，否则无法解释此事的。通灵之宝？不太可能吧，这等宝物根本不是这一界因出现之物，应该全都被上古修士带到了上界才对。圣鼎也是我们突兀族某一代有绝世之才的大能仙师，利用秘术沟通圣兽，才从对方口中得到的仿制之法，怎么可能作为正体的通灵之宝反遗留在人界？这个可说不定。既然连古魔都能够出现在人间，通灵之宝偶尔有数件也留在人间，这并非不可能之事。一听古魔二字，紫发美妇和天蓝圣女脸色均是一变。哼，人人都说古魔如何可怕，可惜我们几人没有机会和对方交手测试一下。但此魔的遁术真的是神妙之极，竟然根本不和我们照面，就从容的横穿草原去了大晋。那是因为此魔已经身负重伤，再加上入草原就被我们几人恰好碰见，一路紧追不放，逼得其没有时间滞留养伤，否则还不知道会在草原上惹出多大的乱子。不管那人宝物是否是通灵之宝，他杀了我等这么多仙师，又收走了圣兽，绝对不能就这么算了的。我身为本圣女，鼎也是从我手中丢失的，我一定要亲自将其找回来才行，否则下次召唤圣兽时，我们可不好回应圣兽的质问。听了这话，青年和美妇互望了一眼，似乎交流了一下想法。既然圣女如此执着此事，去一趟大晋倒也无妨，但是大晋不少门派对我们突兀族仙师是有些偏见的，圣女最好还是不要暴露了身份，毕竟以那人的神通，在大晋的势力应该不小才对。可以先去阴罗宗看看，看对方是否真是阴罗宗长老，摸清楚了身份之后，再返回草原通知我等几人即可。我们几位都可助你一臂之力。我知道了，那人神通并不在我之下，我不会贸然行动的。银袍女子脸带凝重之色，于是三人当即往回而行。天蓝圣女准备处理完一些事情后，就立刻动身去大晋寻找韩立。